防你还不知道，打呼噜是因为气道狭窄造成的。当我们入睡时，我们咽喉附近的肌肉会松弛下来，导致我们的气道变窄。呼吸时，空气通过狭窄的气道震动了软腭，于是就会产生呼噜声。以防你还不知道，呼噜打得响并不代表睡得香。单纯的将打呼噜与睡眠深度和质量划等号是不科学的。打呼噜会造成呼吸的暂停，严重时甚至造成憋气、中途憋醒，这些都会影响正常的睡眠规律，造成第二天精神欠佳、白天嗜睡的情况。所以打呼噜的人群睡眠质量普遍较差。以防你还不知道，不是只有胖子。在日常生活中，鼻炎、扁桃体肥大、脖子肌肉太发达、饮酒等因素都会导致气道狭窄。以防你还不知道，打呼噜其实需要治疗，因为打呼噜会造成人在睡眠中呼吸反复停止，使机体严重缺氧，可能诱发心脑血管疾病和心律失常，严重时甚至会引发猝死。所以建议长期打呼噜的朋友到医院做一个检查。其实打呼噜最麻烦的是对身边人的影响，对身边人来说，呼噜声堪比睡眠酷刑。长期被干扰睡眠会导致神经衰弱、情绪焦虑，甚至会影响关系和谐。睡眠无小事，祝大家酣睡不酣睡。要烧消毒耶。